现在呢，我已经到了拿坡里。为什么我们要转巴士啊？那火车是坏掉还是怎么样？一段没有任何工作人员给你做解释。真的。我的姐姐已经到罗马来了，现在呢，我要去跟他们会合。我们约在西班牙广场，应该是比较容易找到人。耶，期待兴奋，在海外跟家人相聚也是蛮特别的。在哪里呢？嘿嘿耶！好。巧翁，大卫与姐姐一家在西班牙的广场热闹汇集，耶！我的家人来找我喽。我们看饱了美景，大家的胃更要填饱哦。大卫带着大家钻进巷弄内，来到了这家餐厅，超级无敌好吃，在花香下，大啖浓郁的松露面，还有鲜甜的炖饭。这个呢，才是意式生活正确的打开方式啊！耶，要上船了 ！Oldie of the Sea。在罗马与家人集合后，大卫还有法兰克以及我的家人要带大家登上皇家加勒比的奥德赛号。呜呼！耶 ！Hello， 耶！呜呼，进船了，好豪华哦！我们要一路横跨南意大利，探索希腊列岛，再勇闯土耳其。除了沉浸在各国的美景，更要玩翻游轮上的顶级设施，还要吃遍各国的美食。海上冒险，我们现在出发！耶！好，然后我们再来一个镜头，是这样，耶！来，1、2、3，耶！好，开始吃。哇塞，这个肉食太棒了！妈呀！你不是大卫吗？嘿，你不是我姐吗？神经病！你就是那个很有名的大卫。少来！谢谢你，大卫。这里是什么啊？哇塞！露天电影院呢？真的假的？我的天哪！哇，真的是露天电影院呢！哇塞，可以边泡汤边看电影。哇，这个我喜欢。It makes one want to。可是现在可能太冷了，没有人在水里。这群人在干嘛？我在这里干嘛？你这一次在干嘛？我在，你还在拍吗？我在当网红。这一次我会害怕。你还按吗？有啊，已经在拍了啊。我想讲这种话，好吗？对啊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到了拿坡里，然后你看现在船上空空的，没错，因为大家都下去玩了。现在我要去庞贝古城 ，Let's go。要搭火车，然后去庞贝古城。所以下了船之后呢，一切的行程呢都可以自理，或者是呢跟他们的 day tour。那因为我觉得应该是可以自己抵达，所以我们就没有参加 day tour 了。这个是拿坡里的地铁，然后呢，我现在要坐到这一站 Central。我不知道他们的字怎么念的。我现在在火车上面，他们的火车很好哎，这里还有插座，这是欧洲的插头就对了。
今天天气阴阴的，至少出去不会被晒。这是意大利的乡村生活，其实跟台湾的房子有一点像就是有点铁皮屋顶，然后小小的透天厝。现在我们转到巴士上面，为什么我们要转巴士啊？火车有问题，它火车是坏掉还是怎样？中间修路，线路，所以我们全部都跑到巴士了。还好我们下车了早，看这边这么多人在排队。不会吧？这个巴士把我们接到了另一个火车站，现在是怎样？买了一个火车票，换了2次车好啦，反正来都来了，只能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到了庞贝古城的火车站了，现在赶快出去坐公车，不然人这么多，一定会挤爆。Where's the bus? Oh, there's a bus. For information. Okay, thank you. Okay, 赶快走，赶快走。Information. 庞贝古城。其实后面那个火车没必要买了。到了！我天哪，这趟旅游，这趟车程真的是太累人了。这是什么？我有看错吗？这是画不用，不是，我真的觉得我们刚下车的那一个地方啊，很奇怪，我们一定要拍片跟大家讲。一下车就是直接被他引导到旁边的一个 tourist information。而且它就是那种引导性，就让你觉得官方的。对，结果我们进去之后，本来想说还要搭巴士来这里啊，结果就跑进去被租了这个，然后他跟我说要用走路的来。结果实际上都不是，实际上是有那个官方的巴士直接到门口。那我相信在这边应该有就是当地的这些导览，就官方的语音导览应该会比较便宜。而且我们还要再把这个带回去那个车站给他，这是挺麻烦的。所以这就是意大利人的小聪明。我的天哪！今天本来以为就是搭地铁之后坐火车就可以直接到这个门口，结果完全不是这样。我们到了中途的某一站，它的火车好像有一个断货坏掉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必须得要搭它的接驳车。对，那本来想说接驳车跟庞贝古城那么近，应该就直接到古城了，并没有。他把我们接到另一个火车站，然后呢，这个火车站呢又开到一个比较远的火车站停下来。所以我们就还要再搭一个接驳车回到这个地方。关键在转火车就从大巴再转乘火车的那一段，没有任何工作人员给你做解释。真的，庞贝古城呢，我的第一个印象就是很久以前有看过一些故事，就是火山突然爆发，然后呢，这里面城镇的人呢，全部都是在一个惊恐的状况下被火山岩直接给淹没。对。所以我对这一个故事印象非常深刻。听说在庞贝古城如何形容它的繁荣，就是因为庞贝古城有很多妓院，所以说这个地方不小。对，妓院的话，那就是人的精神生理，如果达到这种生理和金钱的这种交换的阶段的话，那一定是相当比较富足。所以说庞贝古城这块，他们曾经有人说，如果庞贝古城没有被火山淹没的话，它有没有可能替代罗马？所以说，也就是说，当时这个庞贝古城它的这个重要性和它的繁荣，还是非常的那个了不起的。对，原来有这段故事啊。对，原来要看一个城市繁不繁荣，就要看有没有妓院。那曼谷应该超繁荣的。好，我们进去看看。
这应该就是庞贝竞技场了，小很多，比真的竞技场小。这个庞贝古城呢，感觉没有很好玩，主要是因为看到的东西都是遗迹，然后千年历史的东西呢，在罗马其实看的东西就比较精美一点。所以这个地方如果没有导览的话，其实就看到一堆残缺的石头。好啦，回去吃拿坡里披萨啦，因为搭邮轮的时间有限。拜拜，庞贝古城。现在来到号称世界第一家披萨的，拿坡里披萨，哈哈哈哈！因为我要赶火车，结果发现火车就是1个小时后才有，所以现在就有空赶快来吃一下披萨。然后呢，上网查了这一间，就赶快走路过来。我现在呢还有2点20嘛，我还有大概30分钟，赶快吃完，然后准时回到那边搭火车。哇，看看隔壁的老先生老太太，一人一片哎，披萨来了，快赶快趁热吃！天啊，它都没有湿哦。Oh my god！ 对，你们看到这个皮好薄哦。哇塞！大家看这个有多薄，超薄的。我喜欢这种薄皮的，它不是饼干的哦，它是面皮。它的番茄呢，是真的番茄会酸的那一种，不是像番茄酱。重点真的就是在饼皮的起司啊什么的，我觉得都很正常，跟我预期的不一样。我本以为我会吃到那种比较厚的，但是因为这家著名是以薄皮为主，所以也是另一种风味。你们像这样蒸一整盘多少钱吗？7欧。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，忍不住鼓掌。现在要飞行了，圣托里尼我已经流了大概1顿的汗水。这个是我梦想中的美景。Oh yeah! Really nice. 我以前在洗照片，我有学过摄影课。